申督军，我爸连续咳了2周还没好，昨晚还咳血了，是肺结核吗？医生说我是肺结核，我可不想英年早逝呀。申督军，你快说说肺结核的治疗，好让我心里有个底。哎呀，大家别靠这么近了，口水都喷到申督军脸上了。今天时间紧，任务重，这就给大家送上最实用的肺结核检查与治疗篇，全是干货哟。检查篇：影像学检查。对于15岁以上的疑似结核病患者 ，X 线检查是必做的检查项目之一。通过胸片，医生可以看到肺里病变的部位、范围和性质，肺有木有被结核菌摧残，哪个地方被摧残了，有没有空洞，病灶有无钙化，照个胸片就知道。另外 ，CT 也是检查肺结核常用的方法，它可以发现较小的或隐蔽部位的病变，价格也比 X 线贵。痰液检查，在痰里发现了结核菌，是肺结核作妖的实锤。不是每一口痰中都带着结核菌的，所以第一次查痰时至少要交3份痰标本，分别是早上起床、夜间和在医院当场卡的痰。痰图片检查，结核菌是一种抗酸杆菌，能扛住酸性的洗涤液。先把所有细胞都染上颜色，用含酸性的洗涤液冲洗，洗涤液对抗酸菌没用，颜色就不会被洗掉。在显微镜下观察，还带有颜色的家伙就是抗酸杆菌了。别的抗酸杆菌基本是良民，在痰里看到抗酸杆菌就很可能是结核菌，高度怀疑感染肺结核。也有直接找到结核菌的法子。痰培养检查，想在痰里找到一个结核菌也是不容易的。把痰液放到适合结核菌生长的培养基中，2至8周后，结核菌就变得多多的了，不就容易找了吗？还能用这些培养好的结核菌试药，看看哪种药弄死它们更有效，帮助医生定制治疗方案。痰培养检查准确性高，是诊断肺结核的金标准。治疗篇，治疗肺结核就2招：杀菌和抑菌。杀菌就是直接把结核菌弄死，抑菌是让结核菌繁殖减速。肺结核常用治疗药物中，异烟肼、利福平、吡极酰胺和链霉素都属于杀菌类药物，做势比较绝。乙胺丁醇则属于抑菌药物，下手稍温和。一般结核的治疗都是2种或以上药物连用，可以增强疗效。规范治疗6个月后，大多数患者都能治愈。再上几个知识点：第一，抗结核药物可能会造成肝损伤，用药期间需定期检测肝功能，必要时可以加用护肝药物。第二，服用利福平期间，汗水、尿尿、泪液等会变成深红色，这是正常现象，无需太过紧张。第三，擅自停药很危险，有些患者觉得自己症状缓解了，就不规律吃药或是自行停药，这一任性，治疗不彻底，容易复发，还会让结核菌形成耐药性，非常危险哟。第四，肺结核属于慢性传染性疾病，国家推出了免费诊疗政策。疾控中心或结核防治所可以进行免费检查，对已经确诊结核病人提供6至8个月的标准免费基础用药，具体细节要到当地疾控中心咨询哟，你一定会得到帮助的，别着急。第五，经过合理、足疗程治疗后，患者症状消失了，X 片或 CT 上看到病灶好转或者消失，数次痰检查，痰培养阴性，基本算是治好了。说完了检查和治疗，肺结核专题就要收官了。肺结核有病不治很危险，科学治疗能治愈，费用国家有补助，早查早治是关键。申督军希望大家多了解一点疾病，少一点茫然和恐惧。申督军将在科普道路上继续披荆斩棘，做观众爱看、易懂、有干货的医学科普。爱我就关注我呗，啾咪！